听说濒死的人总是能见到鬼的，我帮你们想起来。你是不是疯了？不是鬼是，是那个假神医李莲花。李莲花，他是金元盟妖魔，就是他装神弄鬼害死了旺福，想必。 想必玉成二小姐也是他害死的，你们别乱杀人了。不是那样的。谁是李莲花？啊，呃，在下就是李莲花呀。把李莲花带进去。你们这是要干什么？这事情没弄清楚呢，切莫滥杀无辜。啊。 把其他人带回牢中。是是。嗯、<是 S 1> 快点！少爷，你不也怀疑那假神医？说是他搞的鬼。此事还没有下定论，若他真是无辜的，那岂不是坑害了他？夫人可在里面？夫人正在大堂审人。哎，哎哎、莫不是宗正公子、啊？你还记不记得我？在下方多病，家父户部尚书方泽氏。 令祖寿宴上我们见过，当时令祖还谈起你跟玉神二小姐的订婚之事，没想到这么快我们又见面了。真是方公子，你这是？哎，我们在小梅客栈遇上玉二小姐被害，此事说来话长。宗正公子，不知可否？哦，都是误会，快解开。是。多谢。双儿被害，师生被大火所毁，红竹姐太过痛心，处理此事难免过激了些。 方公子，莫要怪罪。家父与玉城老城主是故交，我与双儿自是一道长大。此次前来，是为了筹备年后与双儿的婚仪之事。只是没想到双儿她，玉秋霜尸体果然被毁了。宗正兄，请你节哀。我还有急事呢，先行一步啊。啊这玉夫人的招待。 实在是太热情了，废什么话、啊！我说过了，我脾气不好，也没什么耐心。双儿遭过的罪，便叫你也好好尝尝。说，你为何冒充妖魔？这玉夫人倒是很相信我，难不成你知道谁是妖魔啊？何时轮得到你来问我？动手！ 哦，哇，哦，没事吧？你说呢？我没想到李耀会召你出来，这不救你来了吗？你到底是何人？都是误会，都是误会。红珠姐。 这位是当朝方尚书家的公子方多病。原来是天机堂少堂主方少侠，失敬了。玉城的待客之道，见识了。方公子，玉城遭此祸事，上下哀痛，无意将你牵连，实在对不住。对不住的是那些无辜被枉杀的性命。玉夫人说，这护卫是家奴，身杀有你。可这位莲花楼楼主并非玉城人。 更是江湖闻名、令人敬仰的李神医，难道玉夫人也要不顾法理、肆意杀之吗？方少侠竟然还会吹捧我呀！你名声在外，不用白不用，但也不代表在我这是清白的。天机堂向来不参与江湖争端，方少侠倒是挺爱管闲事。不过我也是处理家事。 无心结怨，既是误会，我这就令人备好马车，送方公子和这位神医先生出城返家。劳请玉夫人将跟随我那丫头送回府里报平安就行了。我没打算走。方公子何意？于私，我的小厮在此案中被害，我一定要找到害他的人。于公，我身为百川院的刑探。我一定要查明血案，缉拿真凶。 所以，在没查清事情真相之前，还请玉夫人不要再伤害任何人了。我何时同意你来查案，方公子？你不要得寸进尺啊！玉城纵在偏安一隅，自成一格，也不得不遵循大西律典。